今天大病初愈呀，就算病好了吧，因为嗓子好多了。然后给大家录一个神曲，就是我答应你们的，就是好了的话给你们录这个，承蒙厚爱，对。然后那个，对，给你们录一下。然后喜欢的点赞、评论加转发吧，对，帮我转发一下，然后来喽。我本该在现实里好好学习，努力工作，然后平平淡淡的度过一生，承蒙厚爱，因为300679你们的支持，有了片刻的精彩，用了整整4年才走到你们面前，嘴角笑得很甜，你好我叫伊芙琳，用了全力去拼，用了数月光阴，对不起我没有功勋，只是没忘初心，如果没有你们我又会是何人，这辈子默默无闻，然后去那人海沉沦，承蒙厚爱有你陪我输到彻底，乱世多少英雄起，而你却在这里，没有那些荣耀也少了一些尖叫，但是你没去要，而是陪着我叫，第100首另类，每一首都心碎，也许我的路不对，幸好有你陪我醉，如果我能辉煌，谁会陪着我狂，演了整整1万行，换到你在身旁，承蒙厚爱你在陪我赢到失败，想用这首思欢债去写不出个大概，对不起让你失望，我没有那么的棒，我和他们不一样，我只是一个原创，陛下江山王位已经写到了岁，写了3年的另类只换来一句不配，那年我心比天高，别抬头望着九霄，这一战我断了刀，不枉白走一遭，留下一道了痕，又有谁会听闻，谁是谁的另类神，10年后的孤坟，因为某次失败你或已经不在，请别走得那么快，等我给你还债，你说生不逢时，却没说得太辞职，这首会不会写得太迟，这首好多人都给你们的说我生不逢时，却没说自己不迟啊，会不会写得太迟啊，这首送给300679的你们的词啊，承蒙大家的厚爱，感谢感谢300679所有的兄弟们。